我是树，或者某片树叶。我是风筝，故乡就是这条线。我是故乡，我是一草一木，是日常。就他倒条街，一下子会回到五六岁。我是故乡，是改不了的味道与口音，是你成为你的地方。我是故乡，人们把我彼此交换，往往又经常回望。我是故乡，既鼓励离开，也欢迎回归。他跟故乡的那个连结，就是他很清楚，那是给他养分的地方。我是你们的纠结，你可能想摆脱我，却再也找不到另一个我。我站的这一部分应该就是电源，没有了，一点样子都没有了。我是故乡，是现实里不知所措之后的故作镇静。很多习惯，很多想法，其实就是你小时候来的。你会找到一些根源，每个人回到自己的家乡，就会变成比较原来的自己，被打回原形。我的青春，我是故乡，绝望的人不拥有我。我是故乡，虽然远离你，但我知道你的每一次挣扎、彷徨和投降。故乡待你不薄，希望你经常回家看看。我是周迅，我是阿雅，很高兴认识你。第三季和朋友回故乡。